林百瑞和平分手，雷杰希女儿共同监护。本刊11日爆出林百瑞与同演电影《斗鱼》的女主角王静公园野战之余，同时也跟雷杰希生下一女。11日晚间，林百瑞与雷杰希双双发出脸书，说明这段三角奇情。至于林百瑞发文的重点，在于他先道歉，第一时间说谎，说自己没有孩子，再来孩子不是非到不能拿才生下来，而是才八周时就决定两人一起负责，监护权也由他们一同拥有。他跟雷杰希分合合多次，目前已经和平分手。林百瑞写道，说真的，我真的很佩服他的勇敢。他雷那时才21岁，工作才刚起飞，才刚拍完大佛普拉斯，却要突然转变生活，承受这一切。我也很谢谢他愿意跟我一起面对这一切，还是跟家人一样，在未来的路上还是会一起抚养宝宝长大，他不会缺少任何一点爱。